学校门口有家包子铺，我吃了5年。那天早高峰，我照常买了1笼猪肉大葱包。结账时想多拿2袋醋，方便带回办公室和同事分。老板猛地拍了柜台，指着我厉声怒骂：“贪小便宜就滚远点，别耽误我做生意！”排队的师生都看向我，我没吭声，付了钱转身就走。第2天，我在全校教职工群发了消息，告知所有人早餐我包场，对面新开的早餐店全员可以免费领取。300多名教职工浩浩荡荡奔赴新店。老王站在空荡荡的铺子前，脸长成了猪肝色。这家包子铺叫老王包子铺，老板姓王，我们都叫他老王。我叫姜糖，在省属重点高校行政处上班，我的职位是学校的后勤主管。从我入职第1天起，早餐基本在这里解决。5年1800多个日夜，就算不是每一天，也至少有1000多顿早饭是在老王这儿吃的。我对老王包子铺的感情，相对学校交工食堂熟悉方便，没什么惊喜，但也离不开。老王的脾气其实一直不怎么好，嗓门大，没耐心，脸上总挂着别烦我的表情。比如你点单慢了，他会不耐烦敲不锈钢柜台；比如你问包子还有多久出锅，他会厉声呵斥，扯着嗓子，语气里满是不耐烦。同事们也会偶尔抱怨，但大家都是成年人，为了口早饭不会真的计较。何况老王的包子味道确实还行，价格也公道，离学校大门只有50米，赶早自习的时候是最省事的选择。久而久之，大家也就习惯了老王的老板脾气，甚至有人觉得这就是市井小店的特色，我也不例外。作为后勤主管，我还帮老王拉过不少生意。学校教职工的早餐集采，我订的是老王的包子；各部门早会茶歇，我打包老王的包子和烧麦。新生开学季几千份迎新早餐包全交给他。逢年过节的生鲜福利，包子礼盒也从他这订。老王对我比对普通顾客稍微客气一点，顶多就是点单的时候不会催着我下单，偶尔会多给我装一小碟免费的咸菜。我一直以为我们是超越普通顾客店家的邻里关系，直到今天。早上7点半早高峰，正是学生赶早自习、老师赶打卡的时间，店里人声鼎沸，热气腾腾。我照常走进老王包子铺，熟门熟路的跟老王报单，要了1笼猪肉大葱包和1杯热豆浆。老王在蒸笼后头也没抬的应了一声。我在一个角落的位置坐下，5分钟后，包子和豆浆端上来了，白白胖胖的包子躺在竹笼里冒着热气。我夹起一个蘸了醋放进嘴里，皮还是那么暄软，肉馅也还算饱满。但同办公室的2个老师今早没来得及买早饭，托我一起带点。这1笼包子我们3个人分，配套的醋包却只有孤零零的1袋。我扒拉了一下打包袋，里里外外翻了个遍，确实只有1袋。猪肉大葱包的灵魂就在于那口醋香解腻，3个人分1袋醋根本不够。我不是一个挑剔的人，但吃了5年，我对老王的包子有我自己的习惯和标准。我拿着那袋醋走到收银台，尽量放柔声音喊了老王一声。老王正低头给学生找钱，一脸不耐烦地抬起头。他开口问我有什么事，语气里满是敷衍。我跟他说明情况，说今天只给了1袋醋包，自己要带回去和同事分着吃，问他能不能再多给2袋，同时指了指桌上的竹笼。我以为这只是一个再正常不过的请求，一个老主顾对店家提出的微不足道的小要求。我甚至想好了，如果他说今天醋包备货少了，我就笑笑算了。但老王的反应超出了我的想象，他先是愣了一下，随即像是被踩了尾巴的猫，瞬间炸毛了。他猛地抬高了音量，那双因为长期揉面被蒸汽熏得有些浑浊的眼睛，此刻却锐利如刀。多给2袋。他的声音尖锐，瞬间盖过了店里所有的嘈杂。你以为醋不要钱啊？1袋醋5毛钱，现在醋都涨价了。你知不知道我这1笼包子卖你8块钱，我赚你多少钱？我还得给你把醋当水喝，嫌少别买。他指着门口，几乎是吼出来的：贪小便宜就滚远点。整个包子铺瞬间安静了，落针可闻。所有正在吃饭的、等餐的学生和老师，几十双眼睛齐刷刷地看向我，有惊讶，有同情，有幸灾乐祸，也有和我一样来自学校后勤处的同事。我的脸火辣辣地烧了起来，不是因为羞愧，是因为愤怒。我拿着那袋醋站在那里，像一个被公开处刑的罪犯。我只是想多要2袋醋而已。我是吃了你家5年包子的老主顾，是帮你拉了几10万生意的姜糖，我就这么不值一提，连多要2袋醋的资格都没有。看着老王那张因愤怒而扭曲的脸，看着他眼神里毫不掩饰的轻蔑和鄙夷，那一刻我心里有什么东西彻底碎了。5年来的那点邻里情分，在这一刻显得像个笑话。我没有和他争吵，没有用高8度的声音维护自己的尊严，我只是默默地看着他，把他的表情眼神每句话都刻在了心里。然后我转过身，拿着那袋醋走回我的座位。在全店人注视的目光中，我拿起筷子一个一个的把笼里的包子全都吃完了。我吃得很慢，每一口都像是在咀嚼着这5年的时光和这突如其来的羞辱。吃完我抽出纸巾擦了擦嘴，然后站起身走到收银台前。老王大概也没想到我会是这种反应，他看着我，眼神里有一丝错愕，但更多的是不屑，仿佛在说我还不是得乖乖吃完。我从钱包里拿出10块钱放在柜台上，1笼猪肉大葱8块，豆浆2块，钱正好。我平静的连自己都觉得可怕。老王伸手去拿钱，在他碰到钱的前1秒，我开口了，我喊了他一声王老板，他动作一顿，抬眼看我，我看着他的眼睛，一字一句的清晰的开口，这应该是我最后一次在您这儿买东西了。我跟他道了谢，谢谢他这5年的照顾。说完，我没有等他找钱，也没等他有任何反应，我转过身，推开门走了出去。清晨的阳光有些刺眼，我站在老王包子铺的门口，深深的吸了一口气，再也没有回头。回到学校，通勤的校车上，几个不同部门的同事看着我，眼神有些复杂。他们刚才也在包子铺里。一个刚入职的年轻老师小声开口，问我有没有事。我笑了笑，摇摇头，我跟他说自己没事。旁边的同事纷纷开口，指责老王做得太过分，不过是2袋醋而已，没必要当着那么多人的面骂人，还说以后再也不去他家吃了。我只是笑笑，没说话。校车到了行政楼，我下了车，回到了自己的工位，打开电脑，处理文件，审批采购单。
单，对接食堂的日常巡检，一切如常，好像早上发生的那一幕只是一场幻觉，但我的心里却有一片海，表面风平浪静，海底暗流汹涌。我不是一个喜欢计较的人，也不是一个冲动的人，在高校后勤岗位摸爬滚打这么多年，我早就学会了如何控制自己的情绪。喜怒不形于色是一个成年人的基本修养，但是不发泄不代表不愤怒。老王那张刻薄的脸，那句辱骂像一根刺，深深地扎进了我的心里。他羞辱的不是一个想多要2袋醋的顾客，而是付出5年信任和支持的老主顾，却被当作垃圾一样随意丢弃。他践踏的是人与人之间最基本的尊重。我闭上眼睛，包子店里那几十双各式各样的目光又浮现在眼前。我不能让这件事就这么过去。如果我今天忍了，那么明天就会有更多的人因为可笑的理由被老王当众羞辱，而那些旁观者永远只会旁观。我需要做点什么，但不是和他对骂，那太低级了，那是把自己拉到和他同一个水平线上。我要用我的方式让他明白一个道理，在这个世界上最不应该得罪的就是那些默默支持你的人，最不应该轻视的就是每一份微不足道的善意。我睁开眼睛，眼神里一片清明。我打开了学校的内部办公系统，点开了人事处共享的教职工花名册。我在办公系统里艾特了人事专员小李，麻烦他发一下最新的全校在职教职工统计表，要求精确到个位。消息发出去不到半分钟，人事专员就把 Excel 表格发了过来。我点开表格，是学校在职教职工统计表，总计342人，除去今天出差的、请假的、有早课来不及吃早饭的，每天在学校稳定吃早餐的人数大概在300人左右。300人，我看着这个数字，嘴角微微上扬。接着我打开了另一个文件，文件是学校餐饮供应商合作准入列表，上面记录着几十家餐厅早餐店的信息，包括名字、联系方式和资质审核情况。这是我这几年工作的成果之一。我目光扫过，却没有找到我想要的。这些都是学校食堂的合作商，或者是价格偏高的正餐品牌，不适合作为教职工日常早餐的选择。我把目光投向窗外，从行政楼6楼的窗户望下去，学校大门对面的一切都看得清清楚楚。就在老王包子铺的正对面，隔了一条马路，一家新的店面正在装修，米白色的招牌已经挂上去了，上面写着4个大字“小时早餐”。装修风格很明亮，明厨亮灶的玻璃隔断已装好，看起来干净又卫生。我拿起手机拨通了学校招商合作科的电话。作为后勤主管，我和招商科打交道最多。电话接通后，我跟张科问好，自报了后勤处姜糖的身份。张科热情的回应，问我有什么事。我跟他打听正门对面新开的小时早餐，问他有没有老板的联系方式。张科跟我介绍了店主小林的情况，说他人不错，是餐饮科班出身，手艺地道，卫生把控严格。随即表示会把联系方式发给我。我笑着回应说先了解一下。挂了电话不到30秒，一条微信好友申请发了过来，备注是小时早餐林晓。我通过了好友申请，看着聊天框里的空白界面，我没有立刻发消息，我在脑子里快速地构思着我的计划。这不是一次简单的报复，这是一场商业上的精准打击。我要让老王明白，他失去的不仅仅是一个老顾客，他失去的是他赖以生存的整个学校的生意。我要让他亲眼看着他曾经最不屑一顾的顾客是如何一步步把他的生意全部送给对面那家店的。我要让他为他的傲慢和无理付出最沉重的代价。我将这场战争定义为一场安静的战争，没有硝烟，没有争吵，只有流动的客源和冰冷的数据，无声勾勒着这场较量的轮廓。我站起身，缓步走到茶水间，拿起玻璃杯，冲上热水，水汽轻轻升腾，温热的液体滑入喉咙，暖意漫过胸腔，驱散了几分凉意，也抚平了心底的浮躁，让我的头脑更加清醒，思路也愈发笃定。我回到座位，伸手拿起桌角的手机，指尖触到冰凉的屏幕，点开了和林晓的聊天框。对话框里一片干净，只剩零星的过往寒暄。我编辑了一条消息发送出去，自报了对面大学后勤主管的身份，说有300人早餐供应的大生意想和他谈，问他是否方便。指尖沉稳敲击，没有丝毫慌乱，每一个字都清晰利落。点击发送，消息瞬间发出，没有迟疑，指尖还残留着屏幕的微凉。我的心平静如水，没有波澜，只剩运筹帷幄的淡然。战争已经开始了，无需张扬，无需宣告，从消息发出的那一刻便已悄然起幕。手机叮的一声，清脆的声响打破了办公室的静谧，是林晓的回信。他只回了一句您好，简短拘谨，藏着不易察觉的重视。紧接着他的电话就打了过来，屏幕亮起，跳动着他的名字，他的声音听起来有些年轻，带着一丝掩饰不住的激动和紧张，语气里满是局促与期待。他开口确认我的身份，问我是不是姜主管。我回应了他，喊了他一声林老板。他连忙再次问好，说刚看到我的消息，想跟我确认一下我说的大生意具体是什么。我跟他说电话里说不方便，问他现在是不是在店里，自己想过去找他一趟。他连忙说自己一直在店里忙活，随时欢迎我过去。我跟他说好，10分钟后到，挂了电话。我跟部门同事交代了一下，拿着笔记本电脑下了楼。我没有直接去对面的小时早餐，而是先在老王包子铺的门口站了一会儿。上午9点，过了早高峰，店里稀稀拉拉坐着几个学生。老王正靠在收银台的椅子上，一边剔牙一边刷着短视频，脸上丝毫看不出早上那场冲突的痕迹。也许在他看来，那根本不算什么，每天那么多顾客，少我一个，地球照样转。我冷笑一声，转身走向马路对面。小时早餐的店面不大，但窗明几净，明厨亮灶的玻璃隔断擦得一尘不染，后厨的操作台干干净净，所有厨具都摆放得整整齐齐，桌椅都是崭新的原木色，墙上挂着几幅简约石材手绘图，看起来清爽又舒服。一个27、8岁的年轻人穿着干净的白色厨师服，正在调试蒸箱的温度。看到我进来，他连忙迎了上来。他开口确认我的身份，问我是不是姜主管，语气里带着些许拘谨。我点点
头喊了他一声林老板，他连忙应声说自己叫林晓，引我到靠窗的桌子前坐下，又亲手给我倒了一杯温水。他跟我道歉，说店里还没正式开业，有些乱，让我多担待。我打量着他，很精神的一个小伙子，眼神清澈，态度谦卑，带着和他这个年纪少有的沉稳。第一印象不错。我开门见山问他这家店打算什么时候开业，他回答说后天，所有东西都准备的差不多了，卫生许可证也刚下来。我又问他早餐品类准备了几种，他跟我报了准备的早餐品类，有招牌猪肉大葱包、香菇青菜包、鲜肉烧麦、茶叶蛋，还有豆浆、小米粥，都是经典款。先准备了最受欢迎的几种。我接着问他定价是多少，他说定价跟对面差不多，甚至还便宜5毛钱。想着刚开业，先用低价把客人吸引过来。我摇了摇头，我跟他说做生意低价竞争是最愚蠢的方式。林晓愣住了，他有些迷茫地问我那该怎么办？对面是开了5年的老店，不便宜点没人来。我笑了笑，打开我的笔记本电脑，转向他，我问他信不信从后天开始连续1个月，我能让他每天早上的营业额至少3000块以上。林晓的眼睛瞬间瞪大了，他有些不敢置信地喊了我一声江主管，问我是不是在开玩笑。我反问他，我看起来像开玩笑的样子吗？同时把电脑屏幕上的教职工统计表给他看。我跟他说，我们学校就在对面，目前在职教职工342人，每天早上至少有300人需要解决早餐问题。我告诉他，之前这些人中的大部分都去对面老王的包子铺。我跟他说，现在我给他一个机会，把这300人都变成他的顾客。我看着林晓，他的呼吸已经变得急促，脸因为激动而长得通红。他不是傻子，他当然明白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他跳过了最艰难的原始积累阶段，直接拥有了最稳定、最庞大的核心客源。这对他刚起步的小店来说，无异于天上掉馅饼。他好不容易才找回自己的声音，问出了最关键的问题，问我为什么是他。我语气平静地跟他说，因为对面那位王老板今天早上为了2袋醋，当着几10个人的面把我骂了一顿。我的语气很平静，像是在说一件与自己无关的小事，但林晓却听得心头一震。他看向我的眼神多了一丝敬畏，他明白了，这不是馅饼，这是投名状。他的态度变得无比认真，跟我说让我告诉他需要他怎么做，这才是我想要的效果，一个聪明且懂得感恩的合作伙伴。我伸出一根手指跟他说，第一点是质量，我要求他保证所有的食材都必须用最新鲜的前腿肉现剁现包，蔬菜当天采购，绝不用隔夜的馅料，绝不用过期食材，醋就是醋，酱油就是酱油，绝不能偷工减料。我跟他强调，这是最基本也是最重要的。我们学校的老师和学生对食品安全的要求比普通顾客高得多。林晓用力点头，跟我保证他是学食品营养出身的，做餐饮食材和安全是天，他会用人品和职业资质担保。我伸出第2根手指跟他说，第2点是价格。我跟他说，我不要求他降价，相反，我需要他保持和对面一样的价格，甚至可以稍微贵一点，但是他要给我校教职工一个专属早餐套餐。我跟他举例，比如1笼包子加1杯豆浆，或者2个烧麦加1碗粥，总价控制在10元以内，要有多种选择，并且每周更新。我跟他说，我要让我的同事们觉得来他这里吃不是因为便宜，而是因为划算和有面子。我伸出第3根手指跟他说，第3点是服务，我要求他不管多忙，他和店员脸上必须时刻带笑，顾客的任何合理要求都必须第一时间满足，比如多加几袋醋，多要1勺辣椒，免费添粥，这种小事绝对不能含糊。我跟他说，最后一点也是最关键的是效率。我跟他说明情况，300人早上只有1小时早餐时间，很多老师赶早自习，不可能都来店里排队，所以需要建立高效的预订和打包系统。我跟他约定，从后天开始，每天晚上8点，我会在教职工群里发起早餐接龙，统计好数量和种类后，9点之前发给他。我要求他第2天早上7点半要准时把所有打包好的早餐送到我们学校行政楼的收发点，堂食的老师和学生来店里也要第一时间吃上。我跟他说，这个模式会连续执行1个月，这1个月里，我们学校所有人的早餐我全包了，他只需要和我1个人结算。我合上电脑，看着已经目瞪口呆的林晓，我问他这笔生意他接还是不接。林晓深吸一口气，他站起身，对着我深深地鞠了一躬，他喊了我一声江主管，说从今天起我就是他林晓的贵人。他跟我说，我提的要求他会拿小本本记下来，一条一条保证做到。这笔生意我接了。他的眼睛里闪烁着前所未有的光芒，那是野心和希望。我笑了，很好，我的盟友已经就位。老王，你的好日子到头了。第2天周二 XX 大学内部的教职工大群里一向很安静，除了行政处偶尔发通知，大部分时间大家都潜水。早上8点整，我后勤处主管姜糖在300多人的大群里发出了第1条非官方消息，我找了全体成员，跟各位老师说，明天早餐我请客。我跟大家说明，马路对面新开的小食早餐，为了庆祝开业，给教职工提供专属福利套餐。紧接着，我把连夜做好的精美菜单图片发了上去，菜单上是 XXX 大学专属的早餐套餐。A 套餐猪肉大葱包6个加现磨热豆浆，定价8元。B 套餐香菇青菜包6个加养胃小米粥，定价8元。C 套餐鲜肉烧麦4个加茶叶蛋加豆浆，定价10元。D 套餐素3鲜包6个加凉拌小菜加粥，定价8元。我在菜单上备注，所有堂食老师均可免费续粥，醋、辣椒、咸菜随便加，凭教工卡享专属优惠。最后我附上了一句话，跟大家说，想吃的老师在本条消息下接龙，今晚9点截止，明天这顿算我个人请大家的，以后后勤处将考虑把小食早餐作为长期供应商之一。安静的群瞬间炸了，老师们纷纷在群里发言，夸赞我大气，说终于不用看老王的臭脸，踊跃报名接龙。消息一条接一条的弹出来，接龙的数字以肉眼可见的速度往上涨。我看着屏幕面无表情，但我知道鱼儿已经上钩了。同事们的热情一部分是因为有免费的早餐，但更多的是常年被老王包子铺压抑的怨气，在这一刻找到了一个宣泄口。我只是恰到好处的提供了
通了这个宣泄口而已。晚上9点，我准时在群里喊了停，拉了一下接龙统计，297人，几乎所有在学校的教职工都参加了。我把整理好的表格直接通过微信发给了林晓，我跟他说订单来了，准备接客。另一边，马路对面的老王包子铺里，老王像往常一样，晚上9点开始和面调馅，为第2天的早高峰做准备。几大盘包好的包子整齐地码在案板上，足足有平时2倍的量。2大锅滚烫的热水已经烧好了，就等着第2天早上上蒸笼。他擦了擦手，看了一眼墙上的挂钟，晚上11点。往常这个时候，他早就收到我发的集采订单了。学校早会、迎新监考，但凡有集体早餐，我都会提前1天跟他预定，少则几十份，多则上千份。可是今天手机安安静静的，一条消息都没有。他嘟囔了一句，觉得奇怪，不知道我今天怎么没发订单，却没太在意，只当是我最近忙，忘了又过了一夜。第2天早上6点半，天刚蒙蒙亮，老王就把蒸笼架上了火，白白胖胖的包子在蒸笼里慢慢膨胀，散发出浓郁的肉香。他擦了擦手，看了一眼门口。往常这个时候，学校里的老师和学生该有人陆陆续续下来买早饭了。可是今天有点奇怪，店门口冷冷清清，一个人影都没有。他嘟囔了一句，觉得邪门，不知道今天这帮老师学生是不是都不吃饭了，却没太在意。又过了40分钟，7点10分，还是没人。老王终于感觉有点不对劲了，他走到门口，探出头往学校大门的方向望去。这一望，他愣住了。只见学校的大门里黑压压的涌出了一大群人，300多号人，穿着各式各样的衣服，手里拿着教工卡，像一股洪流，瞬间占满了整条人行道。他们有说有笑，目标明确，径直走向了自己对面的那家新店小时早餐的门口。林晓带着2个新招的店员，已经拉起了一条红色的横幅，横幅上写着热烈庆祝小时早餐开业大吉，恭迎 XX 大学各位老师莅临指导。林晓拿着一个大喇叭，满面红光的招呼着，让学校的老师们往这边走，堂食的里面请，打包的在门口排队领餐，凭交工卡领专属套餐。那300多号人一部分涌进了小时的店里，瞬间把那不大但干净的店面塞得满满当当。更多的人则在门口排起了长长的队伍，领取自己预定的早餐。场面虽然庞大，但井然有序，每个人脸上都洋溢着兴奋。那阵仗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学校集体活动。老王就这么站在自己空无一人的店门口，呆呆地看着马路对面热火朝天的景象，他的脑子一片空白。他不明白发生了什么，为什么昨天还在自己店里吃包子的人，今天全都跑到对面去了。他看见了人群中的我没有去排队，也没有进店，我只是站在路边，抱着臂，静静地看着这一切。然后我抬起头，目光越过川流不息的车辆，看向他，我们的视线在空中相遇了。我朝他微微地笑了一下，那是一个不带任何温度的笑容。老王的身体猛地一颤，他好像明白了什么，他的脸色开始一点点地由红转白，嘴唇哆嗦着，却一个字也说不出来。他眼睁睁地看着他最熟悉也最不屑的面孔，在对面的店里吃着包子，喝着豆浆，欢声笑语，而他的店冷清的像一座被遗弃的孤岛，蒸笼里的包子还在冒着热气，只是这热气在此刻显得格外刺眼，像是在嘲笑他的愚蠢和傲慢。风吹过老王包子铺门口那块用了5年的旧招牌，在风中发出咯吱咯吱的声响，摇摇欲坠。小时早餐的第1天大获成功，297份套餐加上一些散客和学生，林晓和他的2个店员从早上6点一直忙到上午10点，脚不沾地，送走最后一批客人。林晓直接瘫倒在了椅子上，累是真累，但更多的是兴奋。他打开收银机，看着那一串长长的数字，激动的手都在抖。他做的第一件事就是给我发了个微信，是一个666.66的红包。他在敷衍里跟我说大恩不言谢，这是他的一点心意，我没有收。我回了他一句，让他用这点钱给自己和员工买点好的，明天才是硬仗的开始。林晓秒回说明白。学校里上午上班的时候，所有人都在讨论早上的包子，老师们纷纷夸赞小时的包子味道好，皮薄馅大，肉很新鲜，小米粥熬得软糯。老板和服务员的态度也特别好，打包的盒子质量也高，豆浆全程都是热的。大家都在说我为大家办了件大好事。我听着这些议论不置可否，我知道新鲜感只能维持一时，想要彻底把这300个胃留住，需要的是持续的高水平的输出，以及一个足够愚蠢的对手。而老王显然不会让我失望。马路对面老王包子铺里一片狼藉，早上准备的几百个包子一个都没卖出去，在后厨闷热的环境里已经开始微微发酸。老王的老婆刘婶，一个老实巴交的中年女人，正蹲在地上唉声叹气地收拾着。刘婶开口抱怨说，她何苦为了2袋醋得罪了那么大一个客户。老王正坐在椅子上生闷气，听到这话，火气噌的就上来了。他一拍桌子，大声反驳说，不是他得罪了我，是我故意找茬，还说我带着300人去对面就是想给他下马威。他做生意这么多年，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根本不怕我一个黄毛丫头。他嘴上虽然硬，但看着店里惨淡的景象，心里早就慌了。刘婶叹了口气，问他现在怎么办。今天1分钱没进账，以后老师要是一直不来，这店还开不开了。他让刘婶别慌，他说老师们不去是他们的损失，他不信对面的新店能好吃到天上去，不过是大家图个新鲜。他决定明天就降价，他说对面卖8块，他就卖6块，对面卖6块，他就卖5块，还送豆浆，送茶叶蛋。他不信这帮学生和老师能跟钱过不去。老王的眼里闪着一股不服输的狠劲，他觉得他找到了问题的关键，只要价格够低，就一定能把客人抢回来。他完全没有意识到他从一开始就错了。第2天，老王包子铺的门口果然挂出了醒目的降价牌，牌子上写着开店5周年大酬宾，全场包子一律5元1笼，送现磨豆浆。这个价格几乎是贴着成本在卖了。一些路过的散客和周边小区的居民被吸引了过去，老王店里总算有了一点人气。老王看着店里重新做了小一半的人，脸上露出了得意的笑容，他觉得他的策略奏效了。他挑衅似的朝着马路对面的小
时早餐望去，然而小时门口依旧是那番火爆的景象。学校的老师们和学生们像潮水一样准时准点的涌了过去，根本没有人因为他这边降价了3块钱而改变主意。为什么？老王想不通，他不知道就在今天早上，我的早餐接龙后面又多了一句备注。我在备注里温馨提示：小时早餐已实现后厨24小时实时直播，明厨亮灶，全程可看，所有教职工可凭教工卡随时进入后厨参观。大家吃的每一份早餐都保证干净、卫生、透明，所有食材均可溯源。这是我昨天晚上跟林晓提的最后一个要求。林晓二话不说，连夜就找人装好了监控，对接了直播平台。对于每天要给学生上课、对食品安全高度敏感的高校教职工来说，什么最重要？价格、味道、不时安心。我没有跟老王打价格战，因为我知道一旦陷入价格战的泥潭，最终只会两败俱伤。我选择的是升维打击。当他还在第1层纠结于价格的时候，我已经带着我的同事们站在了第3层，追求品质和安全。他怎么可能赢？上午没课的时候，我特意没有打包，而是和几个部门的主任一起去了小食堂时，我们坐在靠窗的位置，正好能看到对面老王那张因为嫉妒和困惑而扭曲的脸。教务处的王主任笑着跟我说，我这一手实在高明，不费一兵一卒就把对面的嚣张气焰打下去了。我笑了笑，夹起一个包子，我跟王主任说，我只是觉得我们学校的教职工应该得到更好的服务和更有尊严的对待。窗外老王店里的客人渐渐少了，他那5块钱1笼的包子送的豆浆很快就被人喝光了。有个学生要求再来一杯豆浆，被他毫不客气地拒绝了。他厉声呵斥那个学生说5块钱1笼包子，还想喝2杯，简直是想得美。那个学生脸色顿时变得难看，付了钱摇着头走了。我看着这一幕摇了摇头，江山易改，本性难移。老王，你根本没明白你输在哪儿，降价策略失败了。老王的生意不仅没有好转，反而因为他对贪小便宜的散客发脾气，又赶走了几批人，他的店重新回到了门可罗雀的状态。而对面的小时早餐生意却是蒸蒸日上。林晓严格按照我的要求，不仅保证了质量和效率，还玩出了花样。他每周都会推出2款新的包子馅，麻辣豆腐、荠菜鲜肉、奥尔良鸡肉等口味都广受好评。小菜和粥品的搭配也听取了教职工的意见，不断调整。学校的老师们和学生们已经彻底把小时当成了自家的早餐食堂，甚至有学生晚上下了晚自习，还愿意打包1份小时的生包子带回宿舍。林晓的小店已经开始有了自己的粉丝，这一切老王都看在眼里，急在心里。他像一头被困在笼子里的野兽，焦躁不安，却又无计可施。终于他想到了一个新的损招。一个周五的早上，林晓的店因为口味好、服务周到，吸引了不少周边的居民和送孩子上学的家长，生意异常火爆。就在最忙的时候，2个穿着制服、神情严肃的男人走进了店里，其中一个高个子男人亮出了自己的证件，开口表明身份，说他们是市场监督管理局的。他们说接到群众举报，说店里卫生条件不达标，使用过期变质食材，现在要进行突击检查。店里瞬间安静了下来，所有顾客都停下了筷子，诧异地看着他们。林晓心里咯噔一下，但很快就镇定了下来。他知道这是有人在背后搞鬼，他连忙迎上去，满脸堆笑地跟2位领导问好，欢迎他们检查指导工作。他跟2位领导说，店里是新店，很多地方可能做得不到位，还请2位领导多提宝贵意见。他的态度不卑不亢。高个子男人一脸公事公办的表情，让他少废话，带他们去后厨看看。林晓连忙应好，引着他们往后厨走。后厨里2个帮工正在紧张地包着包子，虽然忙碌，但一切都井井有条，地面干爽，没有油污，所有的食材都分门别类地放在保鲜柜里，上面贴着采购日期和检疫证明，垃圾桶都已经套上了分类袋，及时清理。那2个男人在后厨里东看看西瞧瞧，用手摸了摸灶台，光洁如新。打开冰箱，冷气扑面，没有一丝异味。他们甚至拿出了专业的检测仪器，对案板上的肉馅进行了取样。几分钟后，结果出来了，所有指标全部合格，甚至比很多开了10几年的老店还要优秀。高个子男人的脸色有些挂不住了，他清了清嗓子，问店里从业人员的健康证都办了没有。林晓连忙说办了，从办公室里拿出一个文件夹，里面是他和所有员工的健康证复印件，以及店里的营业执照、食品经营许可证，一应俱全。2个男人翻来覆去的看了半天，也没找出任何毛病。最后，他们只能悻悻地收起东西。他们跟林晓说，检查结果会记录在案，让店里继续保持。说完就准备走。就在这时，林晓却叫住了他们，他指了指后厨门口那个我让他安装的实时监控摄像头。他跟2位领导说，店里从开业第1天起就实现了后厨监控，24小时实时直播。刚才他们检查的全过程，店里所有的顾客以及网络上的一些朋友都看得清清楚楚。林晓拿起手机，点开了直播平台，上面小时早餐后厨探秘的直播间里，赫然有几百个在线观众，弹幕上全都是夸赞店里后厨干净、支持店家的内容。那2个执法人员看到这个景象，脸色顿时变得非常难看。他们意识到自己被人当枪使了，还成了别人免费的质量认证官。林晓笑了笑，声音不大，但整个店里的人都听得见。他跟2位领导说自己没什么意思，就是想说身正不怕影子斜。他还请2位领导帮他跟那位热心的举报群众带个话，有什么招尽管使出来，要是没招了就好好想想怎么把自家的包子做好。他跟2位领导说别总惦记着走歪门邪道。说完，他对着2位领导又是深深一鞠躬。他跟2位领导说今天辛苦他们了，也感谢他们为小时早餐做了一次最权威、最公正的品质认证。他当场宣布今天全场所有顾客一律8折，就当是庆祝小时通过了国考。店里先是短暂的安静，随即爆发出雷鸣般的掌声和叫好声。那2个执法人员在一片哄笑声中灰溜溜地走了，而这一切都被马路对面假装在擦玻璃的老王看得一清二楚。他的手死死地攥着抹布，指甲因为用力而深深地掐进了肉
肉里。他没想到自己机关算尽，最后却成了对方的神助攻。他不仅没有把小食搞臭，反而让小食早餐的名声经过这次官方认证，彻底在周围的社区和学校里打响了。他输了，输得一败涂地。市场监管局举报事件，彻底成了压垮老王的最后一根稻草。从那以后，他好像变了一个人，不再是那个只是脾气暴躁的老板，而变成了一条见人就咬的疯狗。他店里但凡还有1、2个不知情的散客进去，他都能因为对方多要了1半蒜而破口大骂。他不再关心自己的生意，每天最大的乐趣就是站在门口，对着小食早餐店的方向用最恶毒的语言进行咒骂。他咒骂开店的人黑心肝，不得好死。他咒骂来往的顾客，说他们早晚会遭报应。他祝所有去小食吃早餐的人都拉肚子，祝小食明天就倒闭。他的声音嘶哑而尖利，像乌鸦的叫声，在整条街上回荡。路过的学生和老师都对他指指点点，避之不及。连他老婆刘婶都受不了他这副样子，跟他大吵了一架，回了老家。整个老王包子铺只剩下他一个人，和一屋子的怨气。我们学校的老师和学生成了他重点咒骂的对象。每天早上我们去小食吃早餐的时候，都要忍受他不堪入耳的谩骂。他咒骂老师们是没良心的白眼狼，吃了他5年的包子也喂不熟。他更是把矛头对准了我，用最污秽的词语辱骂我，说我带着一群人想搞垮他的店，痴心妄想。有些年轻的男老师气不过想冲过去跟他理论，都被我拦住了。我跟他们说，跟一个疯子没什么好计较的。他骂得越难听，就证明我们做的越对；他越是痛苦，就说明他输得越彻底。我让林晓把店里的音乐声开到了最大，用欢快的音乐盖过他那绝望的嘶吼。我们依旧吃着包子，聊着天，仿佛他只是一个与我们无关的背景噪音。这种无视比任何反击都更能刺痛他。他的咒骂持续了1个星期，1个星期后，他发现这种方式根本没有任何作用，反而让他成了整条街的笑话。于是他改变了策略，他开始针对我。他不知道从哪里打听到了我的车牌号。一天早上，我去学校地下车库取车上班，发现我的白色 SUV 上被用黑色的油漆喷了2个大字“贱人”，4个轮胎全都被扎破了。我看着眼前的一幕，没有愤怒，只有冷笑。我报了警，也通知了学校的安保处，调取了监控。监控画面里，老王那张因为疯狂而狰狞的脸清晰可见。警察很快就找到了他，面对证据，他供认不讳：“我就是干的，他毁了我的店，我就要毁了他的车。”他甚至对着警察疯狂叫嚣。最终，他因为故意损坏他人财物被拘留了15天，并且需要赔偿我所有的修车费用。这件事在学校里引起了轩然大波，所有人都对我表示了同情和支持。学校法务部甚至主动提出可以帮我起诉他，要求精神损失赔偿。我拒绝了，因为我知道对于老王这种人来说，金钱的赔偿远不如让他在众目睽睽之下颜面尽失来得更痛苦。他被警察带走的那天，很多学生和老师都去围观。他穿着囚服，戴着手铐，头发凌乱，眼神空洞，完全没了当初站在店门口骂街时的嚣张气焰。我没有去，我只是让一个同事帮我拍了一张照片。照片上老王包子铺的卷帘门已经拉下，上面贴着一张派出所的封条，显得那么的落寞和萧条。我把这张照片设置成了我的手机屏保，每天提醒自己永远不要去欺负一个看起来好脾气的人，因为你永远不知道，当他不跟你讲道理，而是跟你讲规矩的时候，你会输得多惨。老王被拘留，老王包子铺彻底关门。这场持续了近1个月的包子战争以我的压倒性胜利宣告结束。学校里我成了名人，很多老师见到我都会半开玩笑地喊一声江神，说我凭一己之力为民除害，净化了学校的早餐环境。我只是一笑而过。我知道我不是神，我只是一个懂得如何利用规则去维护自己和集体利益的普通后勤人。真正的赢家不是我，是林晓。经过市场监管局官方认证和我这个商业案例的双重加持，小食早餐已经成了这片区域的明星店铺。不仅我们学校，连旁边几所中小学的老师和学生都慕名而来。林晓的店扩大了，他把隔壁一个要转让的文具店也盘了下来，打通了墙壁，店面扩大了1倍，座位也多了不少。他又招了4个员工，2个负责后厨，2个负责前厅。即便如此，每天早上依旧是座无虚席，门口排着长队。他成了远近闻名的包子王。1个月后，我当初承诺的包场也到期了，我把这1个月的餐费20多万一次性结给了林晓。林晓拿着那笔钱，激动的不知道说什么好，他一定要请我吃饭，被我拒绝了。我对他说，这笔钱是他应得的，是他用他的手艺、他的诚信、他的服务换来的。我跟他说，我只是给了他一个展示自己的舞台。我跟他说，以后的路要靠他自己走，我相信他能走得更好。我让学校的采购部和林晓正式签订了一份长期的餐饮供应合同，以后学校教职工在小食吃饭可以直接刷教工卡，月底由学校统一结算，并且享受8.8折的优惠。这是学校给教职工的福利，也是我送给林晓的最后一份礼物。从此我们只是普通的合作方关系，我依旧会去他的店里吃包子，他见到我会笑着喊一声江姐，然后让后厨给我那份猪肉大葱馅的包子里多装几袋醋，再也没有别的。我们都默契地不再提起当初那场战争，因为我们都知道那场战争的意义已经达成了。我捍卫了我的尊严，他抓住了他的机会，而那个挑起战争的人已经从我们的世界里彻底消失了。我以为这件事就会这样尘埃落定，直到那天我在学校的地下车库遇到了一个人，刘婶，老王的老婆。她看起来比1个月前苍老了许多，两鬓斑白，背也有些驼了。她看到我愣了一下，然后默默地低下了头，想绕开我走。我叫住了她，我喊了她一声刘婶，她身体一僵，停下了脚步。她怯生生地喊了我一声江主管，不敢看我，声音小得像蚊子。我问她在这里做什么，她跟我说她在给这边学校的食堂送自家种的蔬菜，同时指了指旁边一辆破旧的3轮车。我哦了一声，点了点头。我们之间陷入了沉默。良久，她像是鼓起了巨大的勇气，抬起头看着我。她跟我说，我们家老王他知道错了。她跟我说
说，他从里面出来以后，整个人都变了，不说话也不骂人了，就是整天发呆。他跟我说店也盘出去了，赔了10几万。他跟我说老王让他跟我说声对不起。他说着眼眶红了。一个50多岁的女人，在我这个比她小20岁的仇人面前，几乎要掉下泪来。我心里没有一丝波澜，甚至没有一丝快意。对不起，如果对不起有用，还要警察干什么？如果道歉可以弥补一切，那伤害的意义又在哪里？我看着他，淡淡的开口，我让他回去告诉老王，我接受他的道歉，但是我永远不会原谅他，因为他当初也从来没有想过要放过我。我跟他说，我们俩清了，留神走了。他推着那辆装着空菜筐的3轮车，佝偻着背，消失在车库的出口。他的背影在昏暗的灯光下被拉得很长，很孤独。我看着他消失的方向，站了很久。两清了这3个字，我说的轻描淡写，但只有我自己知道，这背后是多大的怨气和不甘。如果那天早上老王在骂完我之后，能有一丝丝的悔意，哪怕是递给我一杯豆浆，说一句姑娘，我今天心情不好，你别往心里去，我都不会把事情做到这么绝。可惜没有如果，是他的傲慢和我的决绝共同导演了这场悲剧。1个星期后，一个意想不到的人找到了我，是老王的儿子王磊，一个和我差不多年纪的年轻人。他是在我们学校行政楼下堵到我的。他看起来文质彬彬，戴着黑框眼镜，穿着得体的休闲装，和他的父亲判若两人。他拦住我，语气很客气的开口，问我是不是江棠江主管。我点点头。他跟我说他是王建国的儿子，叫王磊，想和我谈谈。我本来不想理他，但看着他那张写满焦虑和疲惫的脸，我鬼使神差的同意了。我们去了楼下的一家咖啡馆，王磊开门见山，态度很诚恳。他跟我说，他知道他爸做错了事，脾气不好，嘴巴又臭，得罪了我，也毁了自己，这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他跟我说，他爸被拘留，赔钱，店面倒闭，这些都是他应得的惩罚，他们家认了。但是他话锋一转，跟我说他爸现在的情况很不好。王磊的眼圈红了，他跟我说，他爸从拘留所出来后，就像变了个人，不吃不喝不说话，整天就把自己关在黑屋子里。前天还趁他妈妈不注意，吃了1整瓶安眠药。我握着咖啡杯的手猛地一紧。他跟我说，人送到医院抢救过来了，医生说是重度抑郁，有强烈的自杀倾向。他跟我说，他妈妈一个人在医院走廊里哭得像个孩子，他们家快要散了。王磊说着，从公文包里拿出一个厚厚的信封，推到我面前。他跟我说，这里是8万块钱，他知道这弥补不了他爸对我造成的伤害，但是这已经是他们家现在能拿出来的全部的积蓄了。他站起身就要对我下跪，恳求我高抬贵手去医院看他爸一眼，跟他爸说一句我原谅他了。他跟我说，医生说解铃还需系铃人，他爸现在的心结就在我这儿，只有我才能救他。我连忙扶住了他，我跟他说，让他别这样，我的心乱了。我恨老王，我恨他的刻薄，他的蛮不讲理，他的恶毒。我希望他受到惩罚，我希望他为他的行为付出代价，但这个代价里不包括他的命。我只是想让他疼，我没想让他死。我看着桌上那个厚厚的信封，又看了看眼前这个为了父亲可以抛弃所有尊严的男人，我忽然觉得很累。这场战争我真的赢了吗？我毁掉了一个家庭，也给自己背上了一副沉重的道德枷锁。如果老王真的因为我而有个3长2短，我这辈子还能心安理得地去吃那碗多给了几袋醋的包子吗？我把信封推了回去，我跟他说，钱你拿回去。我跟他说，你让我想想，我最终还是去了医院，不是因为王磊的8万块钱，也不是因为我圣母心发作同情他了，我只是想去亲手为这场由我发起的战争画上一个句号，也给自己一个交代。病房里消毒水的味道很浓，老王躺在病床上，面如金纸，骨瘦如柴。短短1个月，他好像老了20岁，手腕上缠着厚厚的纱布。看到我进来，他浑浊的眼睛里闪过一丝光，但随即又暗了下去。他把头扭向了窗外，王磊和刘婶识趣的退了出去，把空间留给了我们。我在他病床边的椅子上坐了下来，我们谁也没有说话，空气安静的可怕，只有墙上的时钟在滴答作响，像是在为我们这荒唐的一切进行着倒计时。良久，我开口了，我问他，你为什么要这么做？我说的是他骂我举报划我车，最后伤害自己的这一系列行为。他沉默了很久，久到我以为他不会回答了，他才用一种极其沙哑虚弱的声音开口。他说他就是不服气。他跟我说，他开了20多年的包子铺，从一个路边的小摊做到一个店面，供儿子读完了大学，他又在城里给他买了房。他说他以为自己很了不起了。他跟我说，那天我去要醋，他当时就是觉得我一个学校的领导凭什么对他指手画脚，他就是要挫我的锐气。他说他没想到我的反击会那么狠。他跟我说，我把他的客人全都抢走了，让他几10年的心血毁于一旦，让他在街坊邻居面前都抬不起头。他说他恨我，他真的恨我。他的眼泪顺着眼角流了下来。他跟我说，可是当他躺在这里闻着消毒水的味道，他说他不是输给了我，他是输给了他自己，输给了他这20年来养成的臭脾气，输给了他那可笑的自以为是的优越感。他跟我说，其实那天我去要醋的时候，他后厨的醋堆得像小山一样。他说他就是不想给我，他就想让我知道谁才是老板。他忽然笑了，笑得比哭还难看。他跟我说，结果我用最狠的方式告诉了他谁才是。我静静地听着，这是我第一次听到他的心声，也是第一次我站在他的角度去思考这个问题。是啊，一个在底层摸爬滚打，靠着自己的辛劳把生活一点点变好的人，他的内心是骄傲的，也是脆弱的。他习惯了用强硬的外壳来保护自己，也习惯了用俯视的姿态来确认自己的价值。我的出现和我的反击就像一面镜子，照出了他所有的不堪和丑陋，也击碎了他所有的骄傲和尊严。他的崩溃是必然的，他
他让我走，他跟我说谢谢你来看我，也对不起，这是他第2次说对不起，第1次是刘婶转达的，这一次是他亲口说的。我看着他那张苍老的没有一丝血色的脸，心里的那股恨意忽然就烟消云散了。我站起身走到门口的时候，我回头对他说，我喊了他一声王老板，我跟他说等他病好了，如果他还想开包子铺的话，我介绍一个老师傅给他，教他怎么做真正好吃的猪肉大葱包子。我跟他说不要钱。说完我打开门走了出去，门外王磊和刘婶正一脸紧张地看着我，我朝他们点了点头，我跟他们说他没事了。我想我也没事了。老王最终没有再开包子铺，出院后他和刘婶把城里的房子卖了，回了老家。听说他们在乡下包了一片大棚，种起了蜈蚣害蔬菜。刘婶偶尔会托进城送菜的亲戚给我捎来一箱他们自己种的青菜和番茄，又新鲜又甜。我每次都会按市场价把钱转给他，他不要我就充成话费打到他手机上。我们之间形成了一种奇怪的默契，谁也不提过去，但又用这种方式维系着一种微妙的联系。或许这已经是最好的结局。小时早餐彻底火了，林晓很有商业头脑，他注册了品牌，在周边的学校和商圈开了好几家分店，甚至还拿到了天使轮融资。他不再是那个需要我扶持的小林，而是成了别人口中年轻有为的林总。他几次三番地想把当初学校那1个月的餐费作为技术股或者干股送给我，都被我严词拒绝了。君子爱财，取之有道，那不是我应得的。我依旧是 XX 大学后勤处的主管江棠，每天上班下班处理着部门里琐碎的事务，只是学校里的人看我的眼神都不一样了，多了一份发自内心的敬畏和尊重。因为所有人都知道江姐这个人平时可以嘻嘻哈哈，但谁要是触碰了她的底线，她的反击会像雷霆万钧，让你连后悔的机会都没有。学校里新来的年轻老师都会被前辈们告诫，在学校里可以得罪校长，但千万不要得罪江姐。我因此获得了一个 XX 大学后勤灭霸的称号，我哭笑不得，但我知道这是我在这个学校安身立命的另一种护身符。1年后，我因为出色的组织协调能力和在教职工中无与伦比的声望，被破格提拔为后勤处副处长，工资翻了一番，手里掌握的权限也更大了。我做的第1件事就是推动学校建立了一个完善的教职工餐饮反馈与保障体系，大到食堂的食材采购、卫生监管，小到门口早餐店的服务态度、定价标准，任何教职工和学生有任何不满意，都可以通过匿名的渠道直接反馈到我这里，并且保证在24小时内得到回应和解决。我希望 XX 大学的每一个老师和学生都能在这里吃得安心，活得有尊严，再也不会有任何人会因为2袋醋这样的小事而感到被羞辱和被冒犯。我用我的方式改变着这个我所在的小世界，让它变得更好一点点。这一切都源于1年前那盘醋少得可怜的包子，笼屉的热气还曾模糊过我的眉眼，滋味却早已刻进心底的褶皱里。生活有时候就是这么奇妙，它总在平淡的日常里埋下伏笔，用细碎的小事撬动命运的走向，从不让人轻易看透前路的模样。你永远不知道那些看似无关紧要的瞬间，会在往后的日子里化作撼动生活的力量，左右着前行的轨迹，压垮你的最后一根稻草。往往轻的不值一提，却能击穿长久以来的包容与隐忍，让积攒的情绪在瞬间崩塌，和成就你的第1块基石，常常藏在无人在意的角落，在历经波折后慢慢显露，托举起全新的自我与前路。哪一个会先来？无人能提前预判，唯有亲身走过风雨，才懂每一段经历都有其独有的意义。又是早上，春日的晨光漫过校园的围墙，轻柔地铺在街边的行道树上，叶片泛着温润的光泽。我坐在小时早餐一尘不染的窗边，原木色的桌椅被擦拭得光洁如新，玻璃橱窗干净透亮，连角落都不见一丝灰尘，阳光温暖地洒在身上，金灰顺着窗沿流淌，落在肩头与手背，驱散了清晨微凉的风，带来融融的暖意。盘子里是一份猪肉大葱馅的包子，面皮暄软蓬松，透着新鲜面粉的麦香，肉馅紧实饱满，裹挟着葱香的醇厚气息，醋香浓郁，恰到好处。醇厚的醋香萦绕鼻尖，精准中和了肉馅的油腻，是独属于这份早餐的绝佳滋味。旁边的小碟里还放着满满3袋醋，是店员特意给我拿的。洁白的小瓷碟盛着装醋的小袋，整整齐齐摆放着，是店家记挂熟客喜好的贴心。我吃得很慢，逐块轻夹，小口咀嚼，细细品味着食物的鲜香，也慢慢梳理着心底翻涌的思绪。看着窗外人来人往，身着校服的学生结伴而行，教职工步履匆匆赶往岗位，车流缓缓穿梭，满是鲜活的市井气息。马路对面老王包子铺的那个店面已经换了招牌，老旧的木质招牌早已不见踪影，墙面被重新粉刷，褪去了往日沾染的油烟与陈旧，成了一家24小时便利店。明亮的灯箱彻夜闪烁，通透的玻璃门后摆满琳琅商品，满是现代都市的便捷与规整，灯火通明，人进人出，顾客推门进出，带起细碎的风。货架旁的身影络绎不绝，勾勒出热闹的日常图景，好像从来没有过那家充满了油烟和争吵的包子铺。5年的烟火气息、争执与纠葛，仿佛都被时光抹去，从未在这条街上留下痕迹。手机响了，轻柔的震动从口袋传来，打破了窗边的静谧，打断了我飘远的思绪。是王磊发来的微信，屏幕亮起，弹出熟悉的头像，提醒着我来自远方的讯息，带着质朴的暖意。一张照片，画面清晰定格，将乡间的美好瞬间留存，没有都市的喧嚣，只剩田园的宁静。照片上是一片郁郁葱葱的蔬菜大棚，连片的棚架附着薄膜，棚内菜苗长势旺盛，翠绿的枝叶舒展，满是蓬勃的生机。老王和刘婶并肩站在大棚前，两人身形相依，身后是成片的菜溪，乡间的风拂过衣角，满是自然的质朴气息。他们的皮肤被太阳晒得黝黑，粗糙的肤色是田间劳作留下的印记，褪去了往日的刻薄，多了几分烟火里的平实，但脸上的笑容却是我从未见过的灿烂和满足。眉眼舒展，嘴角上扬，没有了过
往的焦躁与戾气，只剩岁月静好的平和。老王的手里还捧着一个红彤彤的大番茄，果实饱满圆润，色泽鲜亮诱人，沾着些许泥土，是田园孕育出的纯粹美好。照片的下面附着一句话，简短的文字藏着真诚的邀约，没有复杂的修饰，只有乡间人家的朴实心意。王磊跟我说，他爸妈说等秋天菜熟了，请我去他们家玩。文字里满是温和的诚意，褪去了曾经的隔阂，只剩平淡的善意与期许。我看着照片笑了，眼底漾开柔和的笑意，心底的郁结彻底消散，只剩对这份邀约的坦然接纳。回了2个字，指尖轻敲屏幕，简单的回应里藏着对过往释然，对当下平和的接纳。好的，简短的话语发送出去，为这段曾经充满纠葛的过往画上温和的句点。我关掉手机，按下锁屏键，将屏幕熄灭，把手机放回口袋，不再触碰多余的纷扰。抬起头，看到林晓正从他的办公室里走出来，独立的办公区门被轻轻推开，他迈步走出，身姿挺拔，褪去了当初的青涩。他穿着笔挺的西装，神采飞扬，合身的西装衬得他气场干练，眉眼间满是自信，是事业有成的从容与笃定。正在跟几个像是投资人一样的人介绍着他的早餐帝国版图，语速平稳，神情认真，从食材把控到门店扩张，细细讲述着品牌的发展与规划。他看到了我，朝我这边笑着点了点头，目光交汇的瞬间，他露出温和的笑意，简单致意，满是同行者的默契。我也朝他点了点头，轻轻颔首回应，没有多余的言语，只保留着合作之间恰到好处的分寸感。我们都在各自的轨道上努力的生活着，朝着心之所向前行，坚守着各自的原则，在平凡的日子里奔赴更好的未来，用自己的方式去赢得属于自己的尊重，守住底线，秉持初心，以真诚与坚守换取身边人与世人间的认可。我忽然想，思绪飘向过往的纷争，心底泛起淡淡的感慨，思索着这段经历的最终意义。这场包子战争真的有赢家和输家吗？曾经以为的胜负与对错，在时光的冲刷下渐渐变得模糊不清。或许没有，世间从无绝对的输赢，每一段经历都只是人生路上的一段修行。老王输掉了他的店，却找回了内心的平静，舍弃了市井里的浮躁与执拗，在田园间寻得安宁，放下了过往的执念与不甘。林晓赢得了他的事业，也背负起了更大的责任，从一间小店到连锁品牌收获成功的同时，也扛起了更多人的期许与生计。而我站在时光的渡口回望，细数这段经历带来的所有改变与收获，我得到的又是什么呢？是职位的晋升，是薪资的提升，还是身边人敬畏的目光与夸赞？是副处长的职位，是同事的敬畏？这些外在的光环与认可，终究只是浮于表面的收获，并非核心的馈赠。不，我轻轻摇头，否定了这些外在的所得，探寻着心底真正的答案。都不是，那些名利与声望，从来都不是这段经历赋予我的最珍贵的东西。我低下头，看着盘子里那最后一个包子，目光落在暄软的包子上，过往的画面在脑海中闪过，情绪慢慢沉淀。我把它夹起来，放进嘴里，逐块轻送，将这份承载着过往的食物送入口中，细细感受，慢慢的咀嚼，牙齿轻捻，馅料的鲜香在舌尖散开，过往的愤怒、隐忍与释然，都融于这一口滋味。我得到的只是一个再简单不过的道理，一个历经波折才真正领悟的人生真谛，朴素却直击心底。你可以，也应该去过你想要的生活，勇敢奔赴心之所向，不委屈自己，不辜负岁月，活成自己喜欢的模样。但前提是你必须也值得被这个世界温柔以待，守住本心与底线，善待他人也善待自己，方能配得上世间所有的温柔。而所有的温柔，流淌在人间烟火里的暖意，藏在三餐四季中的美好，都有其根源所在，都源于2个字，简短的字眼，却承载着人际交往与自我相处的核心准则。尊重，对他人的尊重是不轻视不冒犯，守护他人的尊严与善意，对别人的尊重不因身份境遇而轻视他人，不践踏每一份真诚与付出，平等对待身边人。和对自己的尊重，坚守底线，不任由他人冒犯，不委屈妥协，守护好自己的尊严与初心。窗外车水马龙，车辆穿梭不息，行人步履匆匆，城市的脉搏始终鲜活，从未停歇。人间烟火依旧，三餐四季流转，市井烟火袅袅，寻常的美好在岁月里缓缓延续，从未消散。晨光慢慢偏移，洒在店内的每一处角落，温暖包裹着整个空间。风掠过街边的树梢，带来淡淡的花香，与早餐的香气交织在一起，心底的波澜彻底平复，只剩下平和与淡然。过往的纠葛早已烟消云散，曾经的愤怒与决绝都化作成长的养分，让我更懂生活的本质与人心的温度，不再纠结于输赢对错，只专注于当下的美好，珍惜眼前的平和日常，懂得尊重他人，也坚守自我尊重。在烟火人间里，从容地走好每一步。街边的行人依旧往来，便利店的灯光依旧明亮，小食早餐的香气依旧萦绕，一切都回归平淡，却又在平淡中藏着最珍贵的人生感悟。岁月缓缓向前，烟火岁岁如常，而我也在这段经历中成为了更从容的自己，不再轻易被情绪裹挟，不再因小事锋芒毕露，学会以平和之心面对世间百态。尊重2字刻进心底，成为待人接物与自我坚守的永恒准则。人间烟火不息，生活步履不停，带着这份领悟，继续奔赴往后的三餐四季。